家圣诞节平安喜乐。好久没有站在这个台上，好紧张哦。时间过得好快哦。打从科牧师从美国回来做我们的牧者。那个时候，很多的青年现在都做人家的父母亲。我们这个年代的很多人都做了阿公阿嬷。我们的牧师白头发很多了。不知不觉，我自己呢也开始有了很多生病的经验。那么，平常我们很多同学好朋友在一起，我们常常会互相取笑。有一句顺口溜，我们互相送给彼此。我们说，从现在开始，我们要来比病力了。当然最好不要了。可是，人生从出生这条路就是要走的，逃也逃不掉。虽然刚刚那个画像是开玩笑，对在座很多还很年轻的，我相信你们是体会不到。那可是其实它是很真实的。那么我今天呢，站在这里要分享一点我自己小小的经验其实跟上帝的恩典有密切的关系。今年的6月25号，我左眼开了白内障。那么当天呢，当然就到医院去，然后医生就帮我开了刀，那就戴着眼罩回家。那照惯例，隔一天马上要去复诊。那复诊的时候呢，当医生把我的眼罩拿下来的时候，我自己看着那个镜子，我都吓了一大跳。我的整个眼睛是充血通红。我想那个小朋友看过，还以为是我是一个怪人。那可是没有什么疼痛。好，那我就带着很怀疑或者觉得为什么会是整个眼睛通红这样的一个感觉，就过了1个礼拜的下礼拜3，因为固定他1个礼拜要再复诊。那我那个礼拜因为这个医生非常忙，看病又特别仔细，所以他虽然是8点开始看这些复诊的病人，但是呢，我7点就去排队了。结果前面已经排了5个人了，他们6点多还有人带着便当在那里等。那我们因为在等待，所以我们就坐下来聊天。那因为大家眼罩已经都拿下来了，所以呢，我就看见都是病友啊，都是6月25号一起开眼睛啊。那么结果呢，我们有5个人坐在那里。结果我发现其中有2个人跟我一样，就是包括我，另外还有1位先生，眼睛红彤彤的，吓死人。可是另外3位呢，他们的眼睛呢，好像没开过刀。我一向很爱问东问西，我就开始询问了，开始跟他们聊天，没有一个人可以说出来为什么。其中有2位澳洲的太太就说，可能我比较 lucky 吧。那我想，上帝啊，我不是祷告了吗？预备心了吗？牧师也为我祷告了吗？好多的弟兄姐妹不是也为我祷告？那我为什么没有拉皮呢？好，等到轮到我的时候，我实在忍不住了，我就问医生：医生，为什么有人的眼睛他们是完全没有充血，为什么我的眼睛满眼通红？自己看了都很可怕。医生说：“因为你 naughty 呀，naughty 就是因为我不乖了。”我心想：我好乖呀，从头到尾都非常配合。我说：“我哪里不乖？”他说：“你呀，我在给你开刀的时候，你的眼睛乱动，一直动。”我说：“是吗？我都没有感觉。”他说：“你没有觉得我一直在压你的眼睛，用力压你的眼睛？”我说：“哦，对哦，只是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压我的眼睛。”他说：“我叫你 don't move， 你呢，还是一直 move。”哦，这下子我懂了，我理解错了。
因为这几年我可能看过太多的检查 ，CT scan、MRI、ultrasound 不晓得看了多少 X-ray， 然后每次在检查或看医生、看专科的时候，他常常叫你 hold your breath， 就是叫你暂时不要呼吸，或者他说，他叫你说 don't move， 他也是叫你 don't move， 就是全身都不要动，手也不能动，全身都不能动。OK， 我的理解就是。当我的眼科医生告诉我 don't move 的时候，我以为我要暂停呼吸，我以为我全身都不能动。因此，可是我呼吸暂停能停多久？他开刀要20几分钟啊，我不可能20几分钟都不呼吸啊。所以呢，我一下子就要呼吸了，我一呼吸，我的眼睛就动了。OK， 我终于了解了，我跟医生的沟通实在很不良。所以我就在7月1号跟我的医生说，那你下一次可不可以告诉我说 "Don't move your eyeball"， 你不要只有讲 "Don't move" 好不好？他用很奇怪的眼睛看着我说，眼神看着我，他说："你很奇怪，我是眼科医生哎。"我当然是叫你眼球不要动，不然我叫哪里不要动。OK， 好，在整个的过程里面，其实我有怀疑。我开始对我事先的预备心，我开始觉得，可是等到我跟我的医生沟通完了以后，我知道问题出在哪里，因为我误解了我的医生的语言所要告诉我传达的意思。所以呢，本来我的医生呢，在上一次隔一天，他就问我说。下个礼拜4就是7月2号，你要不要开你的右眼？因为他觉得他开得很好。其实那天我想，我眼睛通红，你就叫我开得很好，因为他觉得他很满意，因为检查视力各方面，他觉得我非常的好。好了，等到7月1号，我跟他沟通好了，我知道原因出在哪里了。他问我说："你明天到底要不要开你的右眼？"因为很多人都是隔2个礼拜。我心里想，好，医生你这么有信心。我也要，因为其实我本来就是用全部的信心交托给他的。我说好，那我就相信你。我心里说了，我当然嘴巴没有说了。那我就跟他说，好吧，那明天我们再来开吧。好了，7月2号我再去开刀的时候，我当然知道这一次他叫我don't move的时候，我是什么地方don't move了，我还是正常呼吸得很快乐。好，然后在隔天我要回去复诊。眼罩要拿下来，真的，我的眼睛像没开过刀一样，完全没有一点血丝。好了，我找到原因了，我的结果就是上帝要祝福，要给我的那个答案。那么这件事情让我重新思考我爱上帝的关系。常常我们在生活中很多的难处。是为了让我们不要因为生活平顺，忘了那个在天上为你预备最好的迦南地的上帝。所以呢，在整个这个我开白内障的过程里面呢，我觉得原来不论你是跟神，你是跟人，你是跟物。最好的沟通就会带来最美好的结果。所以呢，在回顾这件事，我自己告诉自己3件事。第一件事，其实每个人从你出生的时候，上帝已经为你预备好了他要给你的保守和眷顾。可是为什么我们常要不到？就像我跟那个医生之间，因为我们沟通有了一点障碍，所以我们的结果就没有那么100%。那其实，在我开白内障的整个过程，上帝是不是给我满满的恩典？因为他给我最有爱心、最有耐心的医生。我这个眼科医生呢，真的是非常有耐心。我有一个朋友告诉我，他觉得他是全世界最有爱心的眼科医生。那么为什么？因为时间的关系，
我们等下私下再聊。那么，他又有这么好的、舒服的环境，很友善的医护人员，这都是上帝为我们预备的。因为我怎么会知道这么央里的医生？当然也是他为我预备的。可是如果我的左眼的结果没有像右眼这么好，其实问题的关键人物出在我自己，因为我可能在沟通上，我可能在认知上，我做的不够。那么第二点呢，我告诉我自己，如果我还要生病的话，我一定要跟我的医生要沟通非常的良好畅通。我如果有任何的疑问，我希望我都能够很勇敢的去问他，那我相信他也会给我最好的答案。当然，在这个之前，我一定要先祷告求告。那么第三点，我自己就看见我自己的信心。在旧约里面，我们知道我们要进迦南美地，其实很多人进不去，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是勇往直前，我们的信心常常有很大的怀疑。我自己虽然其实有点不好意思刚刚俊庆已经在那里告白了，我自己也是第4代的基督徒，但是信仰真是很个人的，真的信仰是你自己要亲身的、主观的去体验的东西。那在整个信仰过程里面，在数算恩典里面，其实有时候你碰到一些障碍，你碰到一些不是很顺遂的状况，真的信心是会倒退。就像我刚刚说的，当我看到我的眼睛那么红，别人一点都不红，其实我是有怀疑的，其实我是有想到我的祷告到底是有没有用处的。可是我其实自我反省以后，其实问题出在我自己，因为我没有搞懂人家的东幕是东幕有爱过。那在这个很简单的这么一件小事上，其实就看见一个很大的事情，就是我的信心是不是从头到尾越来越精进。那么借着这个我自己很个人的主观经历，那么我就告诉我自己，我们真的是凡事要拿到上帝面前求告。那个求告其实是你要真正的想尽办法去了解上帝的旨意，你不是用你自己的意识去了解它。那当然这里面有很多的学习，这个就牧师会告诉我。那么再来呢，当你在认识尽量的求告以后，我想真的是要100%交托相信，因为我们都知道，当你清楚了上帝的旨意，那么然后你100%交托，让我们带给我们盼望，当我们仰望上帝的时候，带给我们很大的信心。因为我们常有一句话说，当你的信心有多大，你的力量就有多大。如果我们有时候常常觉得力量不够，想想是不是我们的信心不够，信心不足。好，就这么简单讲到这里。那么2016年呢就快要来了，祝福大家都与主明年2016年有更好的关系。那最后我用我自己最喜欢的诗篇23篇送给大家。因为有6节，我只念几节。那么这个诗篇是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我们一定要相信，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青草地多美，好喝的溪水多好，这都是我们要的。他会白白赏赐我们。35节我就不念了最后第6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谢谢你们给我这样的时间，谢谢。